美女，这个多好，这是一起的啊，盖子这边就一个小挂件，我就不给你打了，2000可以吗？那你给一个实在的卖价嘛。5000？没有啊，你这个又不大，这么小，我还要去皮，这些出不了大件，还要让大爷脱棉。2500？3000呢？卖不了，我知道。3000你都卖不了？5000这种。我还怕你这一道链裂进去，我还不知道怎么做呢。看不到链子都有裂。几万块的都有，我知道有裂，只是我在说这块料子它有裂，我到时要做什么，怎么做呢？那你不可能一点也不退让啊！3500，最后一口价了。4500给不了，你看一下，3500。4500吧，4500帮你问。3500，你问一下嘛。好的，那我们的美女老板娘问一问。问一下富国。等一下哈，好。好了，好，我其实当时收的两块料子呢，我看的是这个我想的是给它做成一只貔貅，但是呢拿回来仔细一研究，我们可以看到它这个宽还是比较宽的，就是这个厚度不太够，如果要做成貔貅的话，肯定这些地方会切掉的，这几个角切掉，而且它这个厚度的话，我们为了把貔貅做的饱满好看一点，肯定还会把它宽度给它改一改，不然如果你直接用这个宽度做貔貅，感觉扁平扁平的不太好看，那么这个方案就直接给它擦掉了。我就想要把这块料尽量的给它做大，最大化的话，就给它设计了一只可可爱的小螃蟹，看到了吗？就画了一个粗略的图在上面。其实这只螃蟹也很可爱的，如果把它做成螃蟹的话，整块料子已经把它用到了最大，到时候直接倒一倒边，然后就直接雕刻了。而且这只螃蟹真的。我们现在再回过头来看这一块原材料，为什么我要说它薄呢？其实大家看到材料还是觉得它挺厚的，因为我最开始想的是把它雕刻成貔貅，那么你们现在再来看这个厚度，如果把它雕刻成貔貅的话，是不是就显得薄了？那么现在雕成这个螃蟹反而显得很丰满了。像这块材料它起胶肯定是起胶的，现在就看它起货杠位是什么样子的，拿过去抛光。直到夜色吞没我俩在回家的路上，澎湖湾。这小螃蟹现在抛光好了，怎么样？我们现在自然光下看，它的蓝位是真的很好的，蓝蓝的，焦焦的，而且边上的位置它是起光了，阳光太强了。我们去灯光下面仔细的瞧一瞧这只小螃蟹，走吧。现在我们在灯光下面看一下，其实呢，它在自然光下是有一点点泛蓝的。那么这个焦感的话，这样看大家可能就会看得比较清楚了。这只小螃蟹真的好可爱啊，因为它背上这里有一点点棉，所以呢，给它勾勒了一下它贝壳上面的纹路，胖嘟嘟、气鼓鼓的。有没有人跟我一样的喜欢这个横财在握，八方来财呢？